来了吧，欢迎进入休息时间。今天吃肥肉粽子，这个吃不了肥肉或者没那么能吃肥肉，千万不要尝试。很直观的给你们看一下，都是肥肉，可以看到它有多肥。太香了。这糯米的每个缝隙都是油，哎呀，吃到了一丝瘦肉。是那种腊肉味，哇！哇，这个粽子对爱吃肥肉的人来说，简直就是宝藏，啊！两个轻轻松松，嗯。一点肥肉都吃不了的，看着可能这样紧皱眉头或者龇牙咧嘴。嗯，操作出现失误，那有一坨糯米还没怎么蒸熟了，啊，浪费了一点。吃的好快啊！吃第一个的时候特别好吃，吃第二个的时候也很好吃，第三个的时候有点油腻了。我家里人他们吃这个顶多吃一个，所以你们爱吃肥肉的想吃可以尝试，但是一次不要吃多，不然的话你就会觉得很难受。平时不怎么爱吃肥肉的你千万不要尝试，一定要听话好吗？你要对自己有非常清晰的认知。如果有特别想尝试的就去我的窗窗看一下吧，那里面的东西只要是吃的都是我自己买回来吃过的，我喜欢吃的才会放在那，但是百人百味，所以呢在选择的时候还请再三斟酌。OK， 本期视频就吃到这，再忙再累也要记得按时吃饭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，记得点赞关注哦。